是一期购物开箱，买的基本上都是一些备婚刚需，正在备婚的姐妹们可以看一下，淘了很多好东西的。首先是我买的一个假对戒，你看这个包装这个质感绝了，20-30买上美。你看它这个大钻戒，你拍婚纱照或者结婚当天都可以用这种假对戒，啊不怕搞丢，而且又上镜。第二个是我买的一个婚鞋，就是长这样子的，它是一个白色蕾丝款，主要我感觉它这个款式还挺时尚的，像平时什么的也可以穿。接着就是我买的一些毛茸茸的小东西，第一个是这个地毯，还有一个这个压床娃娃，是一对儿的一个席子，还有一个这个爱心儿，可以放在沙发上或者床上，都还挺好看。擦手的，放在家里边挂在洗手盆旁边，就非常的喜庆，很应景。哦，好像是一个瑜伽服，想着婚前锻炼一下，然后没有合适的衣服。好香啊，那个无人区玫瑰的味道。这个我等会儿试一下。这也太显瘦了吧！我的腰直接变成了 A4 腰，你看这个 S 弧线。这一穿上，这减肥动力不嘎嘎提升，面料扎实，包裹性强，但穿了是透气的。这个牌子的，这是买的一个红色的餐具，这个面碗，好好看啊！是我买的一个喜字。7、12变怎么样的变？记住4个字的口诀，第一个是枕窝上边，第二个字枕窝的下边。1688，10几块钱搞定。然后是给伴娘们买的一些拍摄道具，这个还挺好看的。这是我买的一个红色睡衣，跟上次给你们分享的那一个款式差不多，就是改了一个颜色。我觉得这种就简约耐看。这是我买的一个头纱，这个头纱搭配我有一个晨袍，特别好看，因为我喜欢它这个白边儿，挺好看的。这是我买的婚包，它跟大多数的红色婚包长得都不太一样，就还挺有自己的特色的。就这种古铜色的链子搭配有一点灯芯绒的材质，整个看起来就非常的复古，然后又有点时尚。我没搞懂的是为什么买婚包送一个这种毽子，然后又是一个包，看上很久的这个牛仔包。我真的可喜欢这个牛仔和这种棕色的撞色，真好看，好喜欢啊！这是我买的一个竹节耳环，它和我今天这一身还挺搭的。我没想到它竟然有这么大，挺好看的。这耳环，这个也好看，法式复古的感觉，但是这个有点重。这是我买的一个床头灯，是不是挺复古、挺好看的？一个那个叫什么？就是在台子上拿的这个面的，上面可以写字的，叫誓言卡。反正就是很好看，你们炫耀一下，特别适合中式婚礼。而且他送的这2把钥匙还是笔。这个买的一个拍摄道具，到时候穿那种浅色香槟色的秀服就非常适合。又是一个餐具，好好看，好喜欢这种泼辣风。这是我买的一个白喜图，就是可以自己 DIY 的那种，这上面有我们的姓氏。这是写好后的成品，爱了爱了。备婚太累了，我得收拾东西了，每天门口都几10个快递，太夸张了。拜拜。